天日了。一对男女在星空下亲吻，这幅天马行空的画是超现实主义大师夏卡尔的作品。再来这幅坐着的妇人，则是野兽派创始大师马蒂斯的作品。这两幅从未曝光在世人眼前的画作，竟然藏在慕尼黑这栋毫不起眼的公寓里面。德国媒体爆料，本来要查逃漏税的警方，因为在这栋公寓找到包括毕卡索、马蒂斯以及夏卡尔等大师的画作，总共超过1400件，遗失超过70年，估计市值10亿欧元，将近400亿台币，相当惊人。It is a very emotional thing to see that all these works of art still exist and were not destroyed.画作来自于一个80岁的神秘老人古利特，他的爸爸是纳粹时期的艺术买卖者，私藏的艺术品全留给儿子。靠着卖画为生的古利特，却在瑞士卖了这幅画后，被警方怀疑逃漏税。等警方找上门来，才让宝藏重见天日。不过，这些画作到底归谁，如何物归原主，还是个大问题。麻辣锅底。